真正想买房子的人就秒杀了，秒杀了，他只好真的是去跟投资客买房子。OK， 对，那那些投资客他就是那一群人，这样就是、就像那个蝗虫一样嘛，这边吃吃，那边吃吃，然后就飞走了。欢迎收看 Today 才知道，我是阮慕驊。大家都说啊，这个预售屋最近真的是卖到热翻了，热爆了，所有建案有的喊出秒杀啊，一天甚至调两次价、啊、真的房产有这么热吗？哦，买预售屋的真相到底是什么？我们今天请到了房产达人，同时也是、啊、这个房产相关著作非常多的十位哥啊，再次来到我们节目现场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好，十位哥，这个房产真的有这么热吗？我看到到处啊，现在都是在讲说建案卖到不行啊，然后呢，看到暗场里面都是人啊，真的有这么热吗？其实你知道吗？如果说假设我们口罩现在戴着，我先举例了哈，拿掉不是阮慕驊跟十位，你不觉得很妙吗？是，其实，在房地产也是这样子哦，就是现场好像很热，结果其实拿掉那个口罩，发现不是那一回事，因为目前至少发现两次以上，还三次以上的记录是说。建商主动跟媒体讲说我们可令了、卖光光了，对，大卖这样子、然后呢当然后来就引发消防官去查，消防官一查、然后建商说没有没有没有，每一户都没有卖、这两个地方在哪，一个在新竹，一个在台中、所以很多地方都是假热销，然后就说卖完，然后骗那镜头前面的你，你就觉得说好像我有参与到这一次、我买到便宜了，结果进去发现全社区只有你一个人。那问题是媒体怎么会不查呢？媒体为什么要查？哦，是吗？吃着米其林三星的饭为什么要查呢？好了解。所以哥，为什么是台中跟新竹这两个地方特别是这样的？因为这两个地方的民众比较好骗，所以就骗久了就习惯了，尤其是新竹从几年前骗到现在、okay. 然后骗到后来他们正常的卖法已经不会卖、因为新竹的卖法是这样，骗完之后呢就是开案就秒杀，是真正想买房子的人就秒杀了，秒杀了，他只好真的是去跟投资客买房子。OK， 对，那那些投资客他就是那一群人，这样就是、就像那个蝗虫一样嘛，这边吃吃，那边吃吃，然后就飞走了。这听起来有点像股票市场的主力的概念，差不多。那我们怎么这样去分辨到底是真还假？如何分辨？这个你要教我们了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我相信也还是真的有一些建案是热销的。有啦，就是不多，可是就是分辨，就是你看实价登录，因为实价登录现在目前多了一个预售屋的这一块。OK。只要是它真的卖光了，你就去查，因为现在预售屋规定卖一户都要30天内马上登上去。对 ，OK。所以你就去查一下嘛，如果真的有的话，当然是预售那边登录一大堆啊。如果没有，那它就是胡乱你的。OK。好，所以不要只听信市井的传言，对不对？对，去看实价登录哦，内政部的网站上面都有，对不对？嗯，对。好，那问题就是说，预售屋到底可不可以买呢？十位，就是说。我们现在还是有刚性需求嘛，哈，就撇开投资，我们预售屋，我们要去买的话，我现在呢，可能期待3年后、4年后，我有一个新屋，哦，成家了，立业了，我可以搬进去。那这预售屋到底可以买？如果要买的话，我们要注意什么样的关键？我知道你今天要提供我们五大关键，对不对？对，其实取决于人性，因为我还是不推荐大家买预售屋了。可是就是说，如果你真的是。打死也要买预售屋，真的是很多人真的打死要买，我这真的要把你打死。有一些关键字要注意，比如说建商说我们正在潜销，他是代销讲的，因为代销那个有身材的小姐说我们正在潜销哦，现在买比较便宜哦，木马哥，一瓶便宜5万块要潜销哦，等到正式上市的时候就原价哦，然后你就觉得我好像一次赚5万块，所以你当你听到潜销这两个字，它绝对是假的，那就是一个诈骗的开始。OK， 所以潜销这个就听听了哈。对，然后现在还是虽然说政府不允许，但是像新竹跟台中还是有在玩红单，就是购物预约单，对对，红单转来转去的东西，红单不能转手啊，买卖红单也是要罚钱呢、啊。对啊，可是问题是就有人爱做啊。OK， 对啊，之前新竹就是那样，就是有人爱做、啊，配合媒体，他就是被查了，被罚了。对，当然一户才罚15万，算什么？那么小钱。但是呢，红单是违那个是违法的东西， okay， 而且它对于买方是没有任何保障的。好，红单买卖违法的哈、这个另外呢，还有什么样的我们关键字要注意？好了，那个很多网络上的一些社团就叫你排队买预售屋。对，排队啊。对不起，您第二顺位，或者是说好。7月1号盛大公开，就只有那一天早上10点请到门口排队。对，然后你就发现，哎，6月30号为什么开始排板凳了？那都是诈骗的开始，因为那就是演出来的、啊。因为要演这种排队买预售太简单了，所以只要是发现排队买预售，那就是99%的
诈骗集团。OK， 好，这个可能就1%是真的，对，1%是真的，就1%是真的。OK， 好，那接下来还有两点。好，建商说，不好意思，我们今天不二价，不能杀价，一瓶90万哦。嗯，不二价是真的吗？嗯，你要当然了，有些建商喜欢买卖不二价，是因为当房地产在不景气的时候，有人用不二价来卖，不景气不二价、用比较低的价格让你不要去杀价、可是现在都有实价登录了嘛，所以你再什么不二价，你上网去看。都在胡乱，所以就那有没有可能他登出来就是一个假交易呢？有可能，可是如果说假交易100笔假交易，那就不是假了嘛。OK， 所以如果交易够多，那笔数够多，那至少可以相信。可是如果说笔数很少，那就是假的。好，所以没有不二价这回事，就有可能有，可能有。对，可是你只能存在在有信誉的建商，跟比较低价的建案才比较有机会。其他你现在一直在涨，跟你讲不二价，其实就是不要让你杀价的意思。可是还是有二价。好，这个我真的很想试一下，问一下史威，到底有信誉的建商，他心中到底有哪几家？还是有一点点，一点点。哇，这个经过史威评判出来，这个有信誉的建商，那真的是可以登金榜。所以还有一个关键就是，当媒体说热销的时候，就是有问题的。OK， 就是大户在喊出货的时候，那就是。OK， 就是要套散户就对了，就是这样。所以呢，房地产也是一样。所以当媒体在喊热销的时候，你懂在散户要等着上车 哦。所以股市房市一家亲啦，好，就是刚才史威所告诉大家的五大关键字哦。好，各位在买预售屋的时候，请注意这五大关键字。非常谢谢史威，也谢谢所有观众朋友的收看。还喜欢今天的内容吗？别忘了按下方的爱心哦，并且分享给亲朋好友。也请订阅 Light Today 的官方账号，就不会错过芯片喽。Today 才知道，天天带你掌握全方位的财经资讯。每天下午1点 ，Light Today 的理财分类准时上线。